本项目的第一部分涵盖了使用3维打印直升机旋翼头进行控制的双旋翼飞行器的制造和测试。这些旋翼头的设计非常简单，每个桨叶都可以在桨舞处自由绞接，并通过一些精确的电机运动来实现控制。它们能够提供足够的控制力，使飞行器保持在空中。然而，由于机架出现了一些震动，飞行器并没有第一次就成功飞行。但这个问题通过加固翼梁和重新设计电机支架得以解决。然后我买了这些稍大一点的桨叶，它们长度更长一些，而且完全没有品牌标识，希望它们能提供更大的推力。因为一旦我们把机身加上去，这东西的重量就会增加不少。但这又带回了震动。我觉得这些震动的原因比我最初意识到的要严重。从这个慢动作来看，桨叶转动引起的小幅震动会让机架产生轻微的弯曲，这又反馈到旋翼头部，导致桨叶出现疯狂且不受控的俯仰运动。这些极端的桨叶角度会给电机带来不必要的负载，进而将震动放大到整个旋翼头迅速失去升力的地步。请记住，这些震动把这根20毫米的碳纤维管弯曲得像一根未煮熟的意大利面一样，而这些管子其实非常坚固。我可以换回旧的桨叶，但如果桨叶这么小的变化就能导致性能有这么大的变化，那我真不敢想象等我把机身装上去会发生什么。因此，我开始设计一个真正的直升机旋翼头，带有一个滚珠盘和连杆。但在开发这个的过程中，我收到了这款自由绞接旋翼头系统的原始设计者发来的邮件。如果你还没看过我之前关于无滚珠盘直升机的视频，最初的想法是由一位叫吉米的人发明的，作为宾夕法尼亚大学一个研究项目的一部分，而他的电机控制器是他的朋友马特开发的。马特后来在他的公司 Vertically 进一步开发了这个电机控制器，他实际上还设计了自己独特的自由绞接旋翼头系统，采用了一个中央铰链，而不是每个桨叶一个铰链。这样做的明显优势是旋翼头上的铰链更少，结构更简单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对我这个特定的使用场景来说，所有桨叶都被固定在一起。让我来给你演示一下为什么这很重要。假设这是旋翼头，3片桨叶均匀的以120度的间隔分布，直心应该位于旋翼头的中心，这意味着它是完全平衡的。当电机需要产生控制输出时，它会加速或减速，从而使桨叶产生超前或滞后。在理想情况下，旋翼头应该保持平衡，因为所有桨叶的摆动幅度都是相等的。但如果铰链摩擦力有轻微差异，或者某一片桨叶受到的阻力比另一片大，它们的超前或滞后幅度可能会不同，这会使直心偏离旋转轴，从而导致不平衡，进而产生震动。所以把所有这些桨叶固定在一起，希望能消除我遇到的震动。而马特也告诉我，他已经成功测试过这种旋翼头的3叶版本，并且只用了一个中央铰链。有了这些信息，我就得自己动手制作一个。这个旋翼头有一个以45度角设置的中央铰链，这意味着当电机加速或减速时，与铰链对齐的那片桨叶会改变弓角，而另外2片桨叶实际上会上下移动。当旋转时，这看起来有点奇怪，因为有一片桨叶保持在同一个平面旋转，而另外2片桨叶似乎在不同的平面上旋转。安装到飞机上后，很明显之前的震动已经消失了，这很有希望。然而，它似乎没有太多的控制力，所以飞机只能悬停很短的时间，然后就俯仰翻倒并坠毁了。但随后，马特又给我看了他正在研究的另一个旋翼头，它同样有一个中央的45度铰链，还有另一个水平铰链。这意味着旋翼头可以向任何方向倾斜，几乎就像一个万向节。但由于有45度的铰链，它仍然可以通过电机转速来控制，从而改变叶片的推力方向。我觉得很有趣，仅仅是在旋翼头上加上几个铰链，就能通过简单的调整电机转速实现推力矢量控制。所以我当然得自己做一个。
这和之前的设计非常相似，但在中间多了一个额外的水平铰链。有趣的是，这个旋转方向因为有水平铰链可以正常工作，但由于有45度的铰链，要让它左右旋转，叶片必须左右扭动。正是这种相反的运动会被用来控制推力矢量。当安装在电机上时，只需要少量的电机脉冲就能让转子偏转，这看起来真的很酷。另外，由于这个旋翼头的振动减少了，我去掉了笨重的电机支架，重新使用了14毫米的机翼梁来减轻重量。但是它在空中的表现如何呢？不太好。经过大量的调试和陀螺仪稳定性的调整，情况并没有太大改善。但后来我突然想到，如果我把陀螺稳定功能关掉，会怎么样？我的理论是，旋翼的陀螺稳定性会让它在飞机旋转时保持原位。这是不是在和电子陀螺仪稳定系统对抗？这个东西在俯仰轴上没有任何稳定装置，还能飞行，这真的很有趣。而且这是我从未想过可能实现的事情。唯一的问题是，它完全依赖于旋翼叶片的位置来保持稳定。所以，如果一阵风让叶片调整了角度，整个飞行器也会随之改变方向。最终，我必须在两者之间做出决定。我们是要制造一个奇怪的双旋翼测试飞行器，还是要尝试制作一架 V22 鱼鹰的比例模型？从这个视频的标题来看，我想你已经知道答案了。我真的很想坚持使用这种自由铰接的旋翼头系统，但实际上它并不适用于这个项目。最终的旋翼头是最接近成功的，但由于它本质上是一种推力矢量设计，这可以通过舵机驱动的电机轻转机构来实现。而舵机驱动的电机枢轴有一个优点，就是在前飞时可以将其锁定在某个位置。我相信我可以再花几周甚至几个月的时间，试图把这个旋翼头调教到和 Vertic 的马特做出来的一样好。但我也觉得那样做只是陷入了沉没成本谬误，所以我拆除了铰链旋翼头，改用了一个简单的舵机驱动电机枢轴。因为这些电机只需要向任意方向倾斜大约20度，我可以用一个带有3:1齿轮比的小舵机，然后最终会在机架中央安装一个大型舵机，用来旋转整个机翼梁。所以这不仅在电子方面更简单，而且更轻，因为只需要这些小舵机就能完成悬停时的所有控制，省去了更厚的机翼梁和一个大型倾斜舵机。当飞机过渡到前飞时，这些小舵机会将电机保持在固定位置，本质上就像普通飞机的螺旋桨一样工作。我觉得现在应该进入这个项目的机身部分了。我在上一个视频里已经做过一点预告，计划是用一种叫做轻质 PLA 的材料和一些独特的设计方法，通过3维打印来制作机身，以减轻重量。这种轻质材料在3维打印时会发泡，重量只有普通3维打印材料的40%，但这种材料的问题在于，发泡过程引起的膨胀会留下残留物。如果打印机喷嘴从部件上抬起，就会出现这个问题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模型需要被设计成让打印机在不抬起喷嘴的情况下完成部件的打印。我在之前的垂直起降项目中简要介绍过这个问题，并且在我的第2频道上做了一个简短的教程，但那只是针对一个简单的机翼形状。那么对于像这个机身这样更复杂的结构，该怎么做呢？我首先在 CAD 中绘制了多张草图，以便跟随真实鱼鹰的轮廓。这花了我不少时间才做到准确。但当这些草图组合在一起时，最终看起来有点像真实的东西。然后我又创建了一个稍微小一点的机身，这一点马上就会变得很重要。有了这个，我就可以开始切割加强筋。
这些加强筋将帮助机身保持其形状。目前，这会模拟常规的三维打印填充结构，也就是填满整个部件。但对于这个应用来说，只需要在外壳周围有填充就可以了。所以我可以用一个更小的机身来减去所有内部的加强筋，这样就只剩下一个骨架结构了。最后一步是把这些加强筋从实体机身模型中去除，这样可以让打印机在打印这个部件时不用抬起喷嘴。如果我们把机身建模成一个壳体，并在内部添加实心加强筋，打印机每次打印一个新的加强筋时，都需要抬起喷嘴。但如果机身是一个实体模型，我们再把加强筋从中切割出来，打印机就能在不抬起喷嘴的情况下绘制每一层，从而制作出一个干净轻巧的部件。另外，这是 ColorFab 推出的新一代轻质 PLA 材料，能够承受更高的温度。我以前做的三维打印机翼曾在阳光下融化，幸运的是，这种材料的颜色非常适合语音。你可能会注意到，机身内部有大乐和小乐相结合的结构，这是因为我做了很多测试打印，想办法让这些部件尽可能轻，同时还能保持坚固的外壳。这是我在设计这个东西时打印的一些原型，比如这个，它有很多密集的小乐条，这样可以很好的固定外壳，但同时也非常柔软和有弹性。然后还有这个，它有较低密度的较大肋条，这样强度更高一些。但这些肋条对外壳的支撑不是很好，所以外壳会在肋条之间弯曲。所以这就是最终的设计，它结合了这两种结构。所以有高密度的细肋条来保持外壳的强度，然后有低密度的大肋条来提供机身的整体强度。所以大约打印了4天之后，我现在已经把所有的零件都准备好，可以粘合在一起了。我用的是普通的 CA 胶，有时也叫做超级胶水。这有点麻烦，因为它干得非常快。机身的设计是分为3部分整合在一起，机头、中段和尾部，最终会用磁铁固定在一起。然后我需要把机翼梁和电机从框架上拆下来，安装到机身里。这需要把碳纤维滑轨滑进设计中打印出来的这些导轨里。安装好之后，我需要在打印件上切一个开口，用来安装机翼。因为这个孔无法在模型设计时就预留出来，因为这个部件需要用花屏模式打印。现在电线可以重新插回去，机翼梁和电机也可以重新安装到框架上了。前后都有空间可以拧紧所需的螺栓。然后我可以把尾部滑到滑橇上，检查它的契合度，同时安装机头。现在它真的越来越像全尺寸模型了，它只需要几个磁铁来固定各个部件的位置。接着，我用同样的轻质材料和设计方法打印了水平安定面和升降舵。为了制作升降舵的铰链，我选择剪一些橡胶片的小条，然后把它们粘在这个预先打印好的槽里。我本来想用3维打印制作一个真正的舵面铰链轴，但这种橡胶铰链更容易制造，而且既结实又有弹性。然后可以把升降舵舵机粘在底部，安装后它会被隐藏在机身内部。但首先必须把方向舵粘在水平安定面的两端。你可能已经猜到了，这些也是用3维打印制作的。现在整个尾部组件可以粘到机身上了。现在是时候用仿真发动机短舱把电机支架盖起来了。这些短舱非常大，就像真机上的一样，非常适合隐藏所有杂乱的电线。它们通过这些粘上的支架固定在位置上，还用了一些磁铁把两半连接在一起。只留下电机顶部和螺旋桨露在外面，而且因为在悬停时电机可以独立于发动机短舱转动，推力矢量不会让短舱来回倾斜，这样飞机的外观就能保持仿真效果。所以在我组装机翼之前，现在应该是个好时机来测试一下加上机身后这东西还能不能悬停。螺旋桨一开始确实有些震动，因为叶片在运输时稍微折叠了一下，但很快它们就恢复了原状，飞机也很轻松地离开了地面。说实话，我很惊讶这东西飞得这么好。实际上，装上机身后，它更加稳定。这大概是因为增加的重量和惯性抑制了晃动。
自从加上机身后，我还没有做任何调教，所以它本来可以更好一点，但这绝对是个不错的开始。我也很高兴我放弃了以前的旋翼头，因为这个系统要简单得多，而且在悬停时几乎看不出来旋翼在倾斜，这是因为发动机短舱是固定的。在建造机翼之前，我们需要一种让电机倾斜以实现过渡的方法，因为它们目前是固定在垂直位置的，所以我拆除了固定的翼梁支架，换上了一个3维打印的支架，用来安装倾斜机构。我选择使用舵机驱动的齿轮系统来实现这个倾斜，因为它需要很大的扭矩才能同时倾斜2个电机，所以这些锥齿轮给舵机提供了3:1的传动比。舵机旋转270度就能把翼梁从水平倾斜到垂直。我用的舵机是在亚马逊上找到的一个便宜货，它是为遥控汽车设计的，据说可以在1厘米半径下举起20公斤的重量，所以大约有2个牛米的扭矩，但通过齿轮比，这个扭矩被提升到了大约6个牛米。对于机翼翼型，我选择了 NACA 6412。因为它的翼型足够大，可以容纳翼梁，而且它在失速前能够产生较高的升力系数。因为这架飞机变得相当重，所以我们需要尽可能多的升力。3维打印完成后，我可以把副翼舵机安装在里面，并把所有机翼部分粘合在一起。不过我的粘合技术还是没有提高，但我希望之后能把多余的胶清理掉。为了把机翼固定在机身上，我不想用胶水，因为我可能需要接触到倾斜机构和其他电子设备，所以我做了这个中段，它可以直接放在机身上方。然后，当我把机翼部分滑到主梁上时，它会把中段固定住，机翼的角度则由机身顶部顶柱来支撑。然后，我重新安装了发动机短舱，并检查了倾斜机构是否还能正常工作。最后，我们可以安装副翼，它的工作方式和升降舵一样，都是用橡皮条作为铰链。现在是时候看看它是否还能悬停了。安装了机翼后，悬停确实需要更多的油门，因为螺旋桨的大部分气流都被机翼阻挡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副翼要调到最大下偏位置，以减少机翼的水平面积。还有一个小建议，不要用磁铁把飞机机身固定在一起。幸运的是，我预料到这可能会有问题，所以打印了这些夹子来把部件夹在一起。所以这个东西重量刚刚超过 2.2 公斤，翼展1米，面板缝隙比特斯拉还多。现在已经准备好进行试飞了。好了，今天就是要看看这个东西到底能不能飞起来，还是会坠毁。没什么可做的了，只能把这个东西飞起来。我会很快起飞，然后过渡到前飞，半前飞，飞得很快，这样我们才能让机翼下有一些气流。好的，好的，这还不错。它巡航时的油门比悬停时低得多。我不想花太多时间悬停，因为电池续航时间不长。好的，好的，这其实还不错。这比悬停时的油门要低得多，这样挺好的。准备再来一次，这看起来太棒了。它飞得非常平稳，再转一圈，然后我们就让它降落。哇哇哇！我简直不敢相信它真的飞起来了。我现在要把襟翼全部放下，然后切换到完全过渡模式。现在它进入了悬停模式。不，这样不好，这样不好，行吗？对吧？所以基本上刚才发生的情况是，当我切换回悬停模式时，因为电机大幅度向后移动，它突然变得非常稳重。当它那样的时候，你看电机有多靠前。其实等等，
半转换模式下，电机就在那儿。然后当我切换到悬停模式时，它突然变得更加尾部沉重，因为它把重心大幅度的往后移了。好的，我已经换好电池了，准备进行第二次试飞。让我们试着进行一些前向飞行操作吧。切换到半前向飞行，轻易升到一半，获得足够的高度。我现在要切换了。好吧，他不喜欢那样。哇，好吧，那在 GoPro 画面里可能非常难看清。但是我已经全油门了，它一点都爬不上去。好吧，我们真的飞得很高。准备好，3、2、1，开始过渡。它正在飞行，它不喜欢那样。是的。他一点也不喜欢那样。好吧，我们让它降落，尽量不要让尾部又变重。我打算像这样尽量把速度降下来，精益全放下，然后在最后一刻，不行。哦，好吧，是的，这个，那个回到悬停的过渡真的非常糟糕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解决。它就是在重心往后移的时候，瞬间抬头。我又给它做了几次试飞，因为我还有几块备用电池，但它似乎只在半过渡模式下飞得比较好。我认为这是因为机翼下方有足够的气流速度，可以减轻电机的负载。但即便如此，利用电机产生升力，还是让它能够以可控的速度飞行。电机倾斜导致的重心转移，依然是从前飞过渡回悬停，以及前飞时的一个主要问题。因为当电机处于水平位置时，飞机会非常头重。一个简单的解决办法是给电机舱加一个配重来平衡电机的重量，但这东西已经够重了，所以我认为更好的解决方案是设计一个重心移动系统，根据电机的位置来前后滑动电池。我还想在设计中增加一些更具比例感的细节，比如窗户或者起落架。但目前我打算把这个作为我工作室的一个模型，并且继续享受驾驶我之前制作的高性能 Vito 的乐趣。